各位来宾，让我们有请莫汉为我们带来他的歌曲。有请。苍天诉真情如烟，这一束红是条好汉，穿寒素铁背身穿，半江树伸手不放，金毛素武术一切尽了，七下无意流传在民间，汉官武力破竹金掌啊，开封有个包青天，铁面无私辨忠奸，将我豪杰来相助，皇朝的王在身边，穿铁树真情如烟，这一束金毛树一身是胆，这武术一结金兰，七下无意流传在民间，我们的包青天就这样走了吗？当然不可能啦。可是我是觉得说他出来的时候，我也已经走到舞台中间了。好，那我觉得呢，爱华教义演这一次有了莫汉大哥的一个加入呢，绝对可以堪称是一绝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我记得小的时候，在我们芸芸的前辈歌手当中，我印象最深的其中一个就是莫汉大哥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我们看到有族的同胞，他们的中文说的那么好，他们也愿意融入我们的中文教育当中，我觉得这一刻是非常的感动的。而且呢，刚才夜宵大哥说，我一定要特别的介绍莫汉大哥这首包青天，因为他说呢，我们马来西亚现在呢非常的需要廉洁清天公平公正，还有杜绝贪污。好像题外话哦，没有了。好，各位来宾，让我们再次热烈的掌声把我们的莫汉大哥请出来好不好？因为呢，接着下来他为我们带来的这首歌曲更加的精彩，《中国人》，有请。
谢谢，让我们